那我们这一次的冬令营呢，除了带大家领略自然之美，还有体验当地的文化之外，我们还专门设置了富有挑战性的项目。大家请往我们身后看，那个巨大的装置就是今天我们要玩的这个项目啊。那大家也看到了，今天呢和我们一起来玩的还有几位伙伴，我们来自我介绍一下，好不好？噔噔。 大家好，我是中央广播电视总台体育频道的体育评论员朱晓宇，特别高兴能来到这儿跟孩子们一起玩。欢迎小宇哥哥！大家好，我是赛艇亚运会冠军，我叫熊熊。哇，冠军！欢迎冠军！很高兴认识大家。没事，您不用玩，您都赢了。大家好，我是中央广播电视总台体育频道的节目主持人李晨明。这是我第一次来到涠洲岛，我相信我们队一定是。 冠军，真的吗？欢迎，真的吗？一定的，但是别太指着我啊！来，有请。大家好，我是北海广播电视台的主持人王柔谷，我这是我第 N 次来到涠洲岛了。哎呀，你是地主啊，今天那就很多，对，很多。这不是你家的余粮吗？没错，所以我觉得我的运气很好。所以你看，为什么我们都拿到冠军呢？啊，这样吗？余粮怎么样？ 我们有冠军，我们有争冠军，好吗？哦，那算了，那我们还有队友呢，我们还有我们的队友。哎，说到队友，我们让小朋友也自我介绍一下，好不好？来，你开始。我是涠洲实验学校五一班的徐炫，你好，你好，欢迎你。来，你，我是涠洲实验学校六二班的冯照。哎，很棒，欢迎你。来，你，我是涠洲实验学校六二班的邓伟妍，你好，欢迎伟妍。 最后一个，你是谁？我是涠洲大实验学校五二班的李秋山。小李同学，欢迎大家。那今天我们要玩的这个项目，大家也看到了，身后的这个大装置，这是我们的终极挑战目标。但是呢，在完成这个挑战之前，我们要为自己赢得。 登上它的机会的次数，这么复杂吗？哎，有一点复杂，但其实也很简单。我们要玩三轮游戏，三轮游戏来为自己赢得登上我们最后这个装置的机会。哇，这个大圆盘是不是？哎，那我们现在大家也看到了，今天呢，我们一共有十个人，对不对？那除了我和陈怡姐姐之外，剩下的八个人需要四组成两组。嗯。 自由组队，那这个自由组队，其实我们刚才在底下已经，对，我们已经选好了自己的队友，那这样好不好？现在我们就按红队和黄队来站一下队伍，来，红队站到这边。好，红队和黄队冠军队，我们把马甲穿错了，没有啊，怎么会全黄色？你这边跟我们讲，非要跟我们讲了，我们默许全黄色，商量，来，咱们冠军队、黄队站这边，我们要红队冠军，我们不要脸，来，咱们冠军，我们不要脸，一会儿你就得靠我解说了，来。 首先进行的是趣味比拼，趣味比拼分为三轮，每轮获胜的队伍获得一次登上蹦床的机会。第一轮，海的歌声大挑战；两队轮流说出一个大海中存在的事物；第三轮，四字词语接龙，每队轮流说出包含龙和年的四字词语。海的歌声大挑战，准备啊，三。 一开始，哎，海草，海草，随风飘扬。来，下来，不是这么唱的吧？像海草，海草，海草，就是来呀，来呀，下来，快快快，那就你的，海草，海草，海草，对不起，对不起，这个说过了，该我们了，不能唱，人家唱。海呀，大海，耶，我们手了，快快，轮流上，小鹿，弟弟注意，海鸥展翅膀，耶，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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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刚才唱的时候是用一个我们什么都没听过的旋律。谐音梗，谐音，这不是吗？这也算海，海，西湖海，跟西湖有什么关系？只要是海就行啊。嗨嗨嗨，那是嗨，海嗨，口字旁那个叫嗨，快快上。飞过一片时间海，我们也都曾在爱情受伤害，就这样吧。好，好，啥叫飞？没事，飞起。向云端，向云端，也没海那边。哎，有海，有海，有海，海那边，海那边。哦，我知道了，快快快，南山南北海北，对吧？好，可以。在那山底那边，海底那边有一群蓝精灵。耶，好，上来的漂亮，该你了，你不唱把我那你抢了，我要唱这个，你把我那抢了。西湖，
四三，海鸥飞，我的心在飞。好，我来什么歌？作业奏长就是不一样。那个电视剧里。如果大海能够带走我，这个歌我想起来。唱副歌部分，上。用普通话也可以啊。可以。苦海翻起爱浪，对吧？你完了，我想起来一个，这我可以连吗？这我可以连吗？不能，行不行？行不行？人潮人海中拥有。沧海一声笑，云冈的夜啊静悄悄，海风把仗剑轻轻地摇。呼呼，没了吧？听到，就是家常之夜，对，家常之夜。三、二、一，谁是太阳？耶！大海里面有什么？里面有什么？就靠你了。三二一，开始。说过了吗？还在说过了。风暴水母。蟹棒。什么？什么？那个里边有蟹，但是不能有棒。你出去。还有没有？象拔棒。象拔棒。对的，对的，对的。象拔棒。象拔棒是对的，是对的。好，最后一个我们说的。最后一个我们说的。好，我们结束了。结束了，结束了。现在到此结束啊！胜利者我宣布一下是黄队。鼓掌，鼓掌，鼓掌。哎，这节目有没有导演？让他出去听啊！让他出去。四字词语接龙。接下来要进入我们今天的第三轮挑战了，是不是最后的比拼？哎，第三轮是什么呢？是关于成语。大家也知道，马上就要过年啦，那将迎来的呢是我们的龙年啊。那我们就关键字龙和年相关的成语来接龙，好不好？三二一，开始。年年有余呢！你们俩说什么呢？你俩说什么呢？我说年年有余。行，来第二个。哎，他俩就突然间爆炸。
会儿呢，在我们这后面装置玩的时候，你们就有2+4的机会，就是6次机会。我们是1+4，我们有5次的机会。好的，好的，好不好？是多一次啊？你以为呢？所以真正的挑战马上开始啊！大家准备好玩起来！拜拜。我们的海上之声马上就要开始了，那规则是这样的啊，机会多的这一队先出发。本轮挑战将考验选手们的勇气和智慧。海面上搭设了一段浮桥，浮桥的终点是海上蹦床。在第一轮挑战当中，两组队员需要通过海上浮板，在蹦床上完成一次跳绳后才能完成挑战。在第二轮挑战当中，两组队员需怀抱充气玩偶通过浮桥，最后在蹦床上完成一次跳绳则通过挑战。让我们一起来看看他们的表现吧。你们的首发队员是谁？夏荣。哇，最厉害的队员，派出了最熟悉这片海域的选手。那当然是的，是的。那咱们呢？我来定 你来定，磨碎自荐，我来定，你磨碎自荐是吧？那好，你先来。好，我们这位小朋友先上。好的，来，小徐先上。那我们期待大家精彩的表现。出发！出发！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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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要开始了，准备准备准备！小荣已经准备开始他今天的第一次的尝试了。先下去的时候小心翼翼，哎，来了一个四脚着地式。哎，现在他用非常稳妥的方法。这种方式呢是用相对来说比较稳妥的方式，但是它也是有弱点的。弱点是什么？因为随着海浪的逐渐的增大，可能会对它的爬行产生一定的影响。小荣老师拿住海浪，达到终点呢？现在距离终点还剩下最后的5米。加油，小荣！加油！加油！我们熟悉这片海域的人，应该是用一种轻功水上漂式的方式，来来来，没有想到是这样，没有想到，但是给我们开了一个好头。我们上来之后还需要跳一个绳儿，太好跳了！大家可以看到上面非常的不稳。走，哎，漂亮！啊，开门红，开门红，开门红！小心，加油！加油！哎，你打 call， 看看啊，加油！小徐采用什么样的方式？哦，小徐，哎，但是他采用了一种升级的方式，这个这个这个一种升级的方式，哎，海豹，海豹的感觉，对。哎，但是我觉得其实就是过去之后往里爬那个，如果比速度，你们就输了第一轮。咱不比速度是吧？不比速度，咱比次数啊。对，只要不跳进去，可能特别不好跳。两个超额完成，人过瘾了，可以人过瘾了，下来吧，同学。这样的话呢，红队和黄队的第一名选手都已经顺利的通关。啊，欢迎我们的首发队员归队，勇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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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优秀优秀优秀。哎，他俩我觉得数学，我觉得数学都特别好，全是几何原理，三角结构非常的稳定，非常。所以我们接下来的规则要改了，改了，不许爬了。不用改规则，我们都已经说好了，我们现在就是要走过去，我们甚至可以跑过去。哦，真的吗？不用动规则，给我们表演一下好不好？来上，好，你们这是第二名对吧？我们的第二名是小邓同学，小邓同学，出发，加油，加油。好，那接下来将会登场的是红队的选手小邓同学。小邓同学呢选择了直立行走，没想到走的突然间长大了，不错不错不错，蹒跚。对，小邓同学呢有一个非常大的优势呢，就是他的个子不高，他的重心呢更低，最终呢在完成这次挑战的时候呢，似乎也是更占有些优势。哎，那我就不期待熊了，我感觉他好像有点练一下他的底子呀，哎，很稳，底盘非常稳，而不应该是他的小肌群控制能力非常发达。挑战，心力量，小邓同学顺利抵达终点。我们是小李吗？哎，没错，没错，肯定顺利的完成，太棒了！给大家透露一个秘密啊，这位这个小徐的抢回来，可以，等。像不像那个场景？接下来将会是黄队的第二位选手，也是一位小朋友，小野。小野，加油！加油！加油！稳住！哎呀，可以！站起来，站起来！掉进去！这是成功的自进去开始，成功的自进，漂亮！顺利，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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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用时应该是在已经出场的选手当中用时最短的。对呀，我们我们俩压力好大呀。你们俩一定会更棒的。他们真的是重心低，我们两个人重心都高，体重也大。不是应该在
哎，是吧？错了，好的。你们俩的表现，动物之王，对，接下来真是压力有点大啊。哎、你们接下来派谁？压力、努力、动力。你俩可以。陈怡上，陈怡上，就你，就他，他老爱说。你听听我们小队员的意见，去做好吗？听听我们小队员的意见。你们既然这个，你们来点。对，你们来点。来，小明，小明，群众的呼声，小明，说陈怡上，快，陈怡上，你们选谁？你选谁？我第三个上。好，小雨哥哥上了，终于给了我机会，让我好好解说一下小雨哥哥的一会儿。那个救援老师们做好准备。咱们下两次都他，最后两次重担都放在他身上就好了。如果写的话，更好，更有观赏性，对不对？他没有，他已经开始了。哦，这个很新颖啊！说了不能爬，没说不能滚啊！原来不行，他只是不能这样，不能这样，你站起来，站起来！陈怡失控了，已经。陈怡，冷静，站起来！他说不许爬，陈怡，导演说不许爬，没有说不许滚吧？你违反规则，你违反规则。站不起来，说我不能再用爬的方式。站起来，跑过去，快点，好了。而且本来我的战术设置是一个导演说不让爬嘛，但我可以滚呢、啊、你看，对吧？不能钻规则的漏洞，是不是？这是事实的教育了你。这是一个聪明的体育人，充分利用规则的特点，结果被他破坏了。我要把他拉下去，气死我了！你们下一轮派谁？我们接下来的、接下来派出小鹏同学，这是我们最终的这个杀手点。这位同学，你知道你有多么的幸运，多么的荣幸吗？你将和我们亚运会的冠军熊熊哥哥。同台竞技，
我这样的机会真的，这一般小朋友是很难得到的呀，对不对？有没有信心？有。你的体重和你的身高比他要小了很多，所以这都是我们的优势所在。安全第一，好吧，安全第一，好，加油，不要怂，来加油，安全第一，加油加油加油，孙雄加油，加油加油加油，好，来看看熊熊，他的身材呢比较高，重心呢相对来说呢也会比较高一些。来看，现在踏上了浮桥，要是差点点。接下来继续的站起来，但是现在的海浪相比于刚才来说的话呢变得更大了一些，他用比较快的这种速度，但是这种呢比较要吃的是运气了，差点，现在他想站起来都比较的困难，最后还剩下两米不到，这边顺利的爬上终点，但是在终点上要完成一个跳绳的挑战。来看，哦呦，那是黄队的小冯同学，小冯同学的速度呢非常快，现在已经进入到了二分之一处，险些是掉入海中，但是接下来他迅速的调整平衡，最终一二三四五步顺利的抵达终点，这是今天呢在已经完成的选手当中速度最快的选手。接下来的这个环节当中破一下平衡，就是抱着这个来走这个浮桥，这就难了啊，因为没有手来保持平衡了。我们派出了刚才表现最出色的选手，我们也派出了我们的厉害的最厉害的选手，耶，好好，加油加油加油，走，这谁呢？这我们队的，我们队的，加油加油加油，好厉害啊，行了，我们赢了，跳绳我们稳赢稳赢稳赢，那我们就是特别快，我跟你讲，就是个快，这边顺利的一个字就是快，抵达重点，黄队冠军，怎么这么快啊，好，咱俩说的好心虚。你们俩这个摔落的姿势非常的优美，我们又多了一个队员，演练了多少次的了，这都是。这个结果就是我们的黄队在这一轮当中，险胜。恭喜恭喜恭喜！恭喜这个吉祥物送给你们，谢谢。我队有一个这个后面的这个叫什么未来的冠军，是不是熊老师？对，是。他给点评一下。金子星，哎，熊熊，今后要跟你一块去练艇。好，可以，没问题。太厉害了，那咱们接下来还要去玩其他的项目，好不好？好呀。好，加油，加油。帅气的开场就已经知道了，我们今天要体验的项目那就是平衡车和小轮车。哇哦！所以今天我们也特别请来了一位嘉宾，这就是 BMX 小轮车教练李晶晶。欢迎欢迎，掌声欢迎！我现在有一个问题了，今天下午我们的比赛是平衡车和 BMX 小轮车，你们知不知道这两个车种有什么区别呢？一个大，一个小。一个是平衡，一个是小轮儿。小轮车好像有成年人比赛，平衡车只有小朋友的。哦，您说的太对了啊！小轮车和平衡车最主要的区别就是小轮车比平衡车多了两个脚踏，它是需要腿部的踩踏来产生动力，平衡车是需要腿的踏蹬产生动力。所以这是平衡车和 BMX 小轮车两个最主要的区别。那真的是非常的期待今天小朋友们的精彩表现啊！希望你们都能够给我们带来自己最棒的状态，好不好？加油！来，不够不够响亮，好不好？好！加油！好的，加油！在这一环节的小轮车比赛当中，小选手们将分为四岁组、五岁组、六岁组三组队伍，每组队伍的三位队员率先进行比拼，取得第一名的队员晋级。晋级的三位队员进行最终的决战，决出本场比赛的第一名。今天我们又在北海的跨海栈道上来感受这么一个有竞技魅力的体育运动。是的，太期待了，让我们赶紧开始今天的表演吧。来吧，加油加油。现在大家看到我们的三位小骑手已经在起跑线准备就绪了，然后一会儿由陈怡姐姐给你们发令准备出发，好吗？好，准备好了吗，各位车手？要注意啊，我们要还没开始，还没，我们得说三二一，对，好，然后你们再跑啊，
来，各位车手准备好，三二一，出发！加油！加油！现在凯文一马当先， Coco 在身后紧紧的追赶着，我们的小恐龙骑士在第三名，但是三个人的距离相差的非常非常的小，到了八次过弯的环节了，凯文率先压完，另外两个小骑手几乎是并驾齐驱，进入到我们的大回转区域，我们看到他踏平其实是非常快，视线也非常好，现在来到了我们的最后一个 S 弯，换转的非常棒啊！来，来到我们的最后直线冲刺，加油！哇，非常棒，加油！后面两位小朋友咬得很紧，非常好啊！加油，加油，冲刺，冲刺，冲刺！棒！我们看啊，这是我们四岁的平衡车小选手，是，比赛还是非常的精彩。我们在这个，尤其是在赛道中，其实看到了四岁组第一名的这个小选手。姿态其实是非常漂亮的，是的，是的，我们也要采访一下他。好的，好的。你觉得对自己刚才这一趟比赛你的表现，自己评价一下好不好？你觉得怎么样？自己表现的好不好？好。那这位小姑娘，你觉得自己表现怎么样？不知道。啊？不知道。好不好？不好。不好啊？为什么不好？不知道。因为你觉得你的表现不好，是不是因为你觉得没有得第一名？不是，那你是觉得哪里失误了吗？有没有失误？刚才是我想妈妈，想妈妈，我想妈妈了。好的，我们比完赛就去找妈妈，好吗？嗯，好的。第一组的比赛应该说是相当的激烈，虽然我们目测只能看到前半程，所以相信我们的第二组比赛年龄可能会稍微再大了那么一点点，会更加的激烈。做好准备，听我口令，三、二、一，出发！是你啊，你怎么就跑第一了呢？因为我超过两个了，超过两个了。你觉得你今天的那个心情怎么样呀？开心。为什么开心？因为我喜欢吃一瓶很特。喜欢是最重要的了。你觉得自己表现怎么样？表现好。好，我也觉得你表现特别好。第三名。你的表现怎么样？好不好？好，你们三个都特别棒，给自己鼓鼓掌。三位小姑娘做好准备，一定要听姐姐的口令哦。哎，准备好了，三二一，开始。三个人冲出去之后，感觉中间绿色车的这个小朋友，他的压线起跑能力还是很强的。对。你一说开始，他噌的一下就窜出去了。这个出发很重要。对，特别重要。现在他们进入到第一个弯绕回来，所以现在由于有起跑的优势啊，我们这个绿车的非常紧，非常紧。现在进入到了我们的大回转区域，还是没有拉开距离。来到第一个转弯，好，换转，再来最后一个换转。来到了我们一个整个的 S 弯的换转区，快速换转，加油，加油，冲刺，冲刺，呜，加油，别放弃，加油，太棒了，呜，那三个小姑娘，举手告诉我，刚才谁最快？第二名是谁？第三名是谁？觉得你们棒不棒？我们一起说一个加油好不好？一二三，加油！经过了三组激烈的比拼之后，我们决出了三个组的三个冠军，接下来马上就要进行的是冠军大战，给自己加加油，加油！要拿第几名？第一，我也要拿第一。好，三个小朋友都要争夺第一，是不是？同时第一，好的，你们都已经达成了协议。好的，我们看看啊，你们接下来的比赛。好了，来，三位小朋友，准备，三二一，开始！
好，我们现在四岁组、五岁组、六岁组的决赛已经开始了。现在来进入到我们的第一个啊，这个哇，三个人咬得非常紧啊，来到了我们第一个八字转弯，好激烈啊！我们现在看的是四岁组的，哇，凯文在第一名，咬住咬住。好，我们有一个小朋友应该是走错赛道了，加油加油，不要受到影响。好，现在凯文来到了第一个大的回转区，进入赛道，控好车，保持住路线，保持好身体姿态，来到了我们的换转区，非常快，加油加油。加油冲刺，加油，哇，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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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三个小朋友真棒真棒真棒，这一组是我们的王者之争啊。那在我们刚才这个跨年龄组别的啊这个比赛当中，是谁率先冲过了终点呢？啊，是凯文，四岁的小朋友。哎，我们在这个整个比赛的过程当中确实是遇到了一些的小问题小障碍，但是没有关系，我们今天友谊第一比赛第二，对不对？我们是来参加咱们这个冬令营的，我们以体验为主。今天呢，我们也是要向更多的小朋友来展示和介绍平衡车这项运动，所以你们三个是我们最棒的代表。结束了我们今天一天紧张而辛苦的学习。哎，我们今天呢这个晚上在这里特此设宴，用一些当地的水果款待一下我们的朋友们，辛苦了，谢谢。然后你看，伴着远方落日的夕阳，哇，还有这个椰子树映衬在这个光里头，是不是感觉像剪影一样啊？特别的美。我们的节目就是白天是热血激情，到了晚上就是温馨和浪漫。今天还有更多好吃的，还有营养，不含维生素。吃点吧，都来尝尝咱们当地的水果。来，小朋友们，有我们今天在岛上摘的哪个？这是火龙果，你们是吗？对，然后当地的香蕉，香这儿的香蕉应该特别好，对吧？香蕉是最好的。他们家一中午都吃香蕉，因为说这里养的鸡呀、猪啊都吃香蕉，就这儿的生态环境特别好，就动物特别的自在和开心。我们随处都可以见到溜达的鸡，然后还有溜达的牛。气候也非常的舒适。对，咱们今天呢就是晚上在这儿一边轻轻松松的吃一吃水果，聊一聊天，然后今天晚上我们还有一个很轻松的体验项目。什么呢？还有体验。大家有没有发现这边坐了一位很神秘一直没有吱声的神秘嘉宾？神秘黑衣人。来，隆重介绍，隆重介绍一下，这是我们来自我们维州实验学校的体育老师吴老师。欢迎吴老师。吴老师今天到咱们这儿来是要给咱们介绍一项在广西特有的体育项目，传统体育项目。哦，这个项目厉害在哪儿？它是我们南宁中考的项目之一。来，我给大家看一看这个项目它长得是什么样。好可爱哦。可爱吗？有一根长长的绳子。我说这个高空抛绣球，它是很重的，是可以这样悠起来的。吴老师来给我们介绍一下。这个绣球在1986年的时候被我们广西正式确定为了体育项目，它是具有非常悠厚的历史的。然后关于它也是有一些传说的，主要有两种。第一种是兵器说。就早在2000多年前，广西明陵县的一处壁画上出现了这个东西，当时叫做飞驼。飞驼哪两个字？飞起来的飞，秤砣的砣。秤砣的砣，飞起来的秤砣。听着太狠了，听着这打人太狠了。飞驼，这叫如果要是兵器的话，它是由青铜器铸造成的一种兵器。它用于就是说我们作战还有狩猎。第二种说法，就是说它是由我们壮族的姑娘改制成的一种，具有这个追求爱绣球，对，绣球的一种布袋。相亲方式，对，是不是叫做布？就布囊，布囊，布囊，布囊。您看，我以为您说原来是把这个看上谁了，把这个绣球扔给谁，然后姑娘们改了一下，把头变成青铜的，看谁不顺眼就扔给谁。丢给他。这个对，就这个布囊，它也是在当时我们一个男女之间的一个活动形式，就两个人抛来抛去的。同时，高杆抛绣球它还是我们自治区级的非物质文化遗产项目。哦，那太厉害了。吴老师来给我们做个示范吧，演示一下。好好，哎，我们看看怎么玩的这个东西。来给您，我们以右手为例。左脚在前，右脚在后，左手要，这是瞄准吗？对，要瞄准。
一代宣雕成吉思汗只是当功射大雕。那我们又出去了，命中了小门，洞穿了小门，这是难度是增加的。高杆抛绣球，每人有十次抛绣球的机会，绣球穿过圈内一次得一分，每组队伍队员得分相加，五个积分可以获得小号的龙年玩偶，十个积分可以获得大号龙年玩偶。两组队员最终的积分是多少呢？我们一起来看看吧。哎，这个其实我觉得线路特别好，它不是那种上升过，是它一个弧线之后从最高点往下过。这个从篮球的滑球叫空心儿啊，空心儿。小王，哎呀，最后一个加油！我要是这个能进了，我就把小玩偶送给我旁边的小朋友。小朋友，好吧，你们的小朋友啊。哇！他边进，他边进。来，小王，可以可以可以。等一个小龙，来。谢谢。来，吴老师给我们选一个大玩偶啊，到时候我们就靠你了。有了，漂亮了。吴老师，吴老师，调整心态，您可以慢点，没事，不着急。队员现在需要调整一下心态。你看。一个，吴老师一共扔了三个非常棒，非常棒，加油！但是在运动之前，先把自己热起来，热身，对，放松一下关节，活动活动，对。走，在空中就扔远的那个，如果没有这根绳的话，直接扔可能都要简单一些。高点，哎。哇，它要很强的这个臂力啊，有这个绳它会带着点，这个高度直接扔啊，没关系来来来，但是你们已经有一个小玩偶了，是不是？来，那该你们了。来，我们小男生派出一位，走，哇，哎，有一个，哎呀，差一点点哦，稍稍的短了一些，算差一点，就差，你别说这个，一看就挺远的，对，其实真的挺难的，挺难的。好的，四个了，近了一点，差一点，你高，不错，我们一共四个了，我们一共四个了，一共四个，好，对，还没拼单成功，来，我们再上一位，来，再上一位女士，加油。Yeah, 小姑娘，没事，一会儿你们要不够，我们替你们拼，啊，也可以的，对吧？就是我们应该是可以混在一块儿。小敏，看你的啦，加油！小敏，不要有任何压力，因为我们已经有了一个啊，加油啊！哇，小敏是高手啊，差一点点，哎，你看他的那个胳膊，他是带着肩一起，对。哎。方向没关系，不着急，不着急，不要等，哎，你调整一下自己的方向。有，厉害，板儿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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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个板儿，哎呦，哦，哇，快一点，走，哎，啊，一点，赢得了一分。一切的完美到现在为止就算结束了啊，并不在这个动作上，对，并不在这儿就结束了，我们今天的节目结束了。
走，太低了，感觉走特轻松，走你，嗖就飞出去了，走，有了，你的圆心。颠了，对呀、啊，我感觉我要右脚我就使不上劲了。漂亮、啊，我得绕场一周、啊。好激动啊！确实很开心。我以为体育评论员，我这是世界杯决赛啊，不是小组赛啊。哇，两个！哎，吴老师，您这个方法果然好，谢谢您，谢谢谢谢。太棒了，成功占有您的一半。太棒了，太棒了，传递一下，传递一下。接下来呢，咱们俩谁先上？你先来吧。行，我先来，我被砸了头我也不怕，我是勇敢的，来吧来吧来吧，我们营长来了。营长发球之前，我觉得咱们先保护好我们自己。两点，第一不要伤到自己，第二不要伤到我们。我尽量啊，我只能说尽量啊。走，哇，打中门柱，漂亮，这个很难的。这个就像足球里边那个门梁挑战，我这很难的。门梁挑战，就是这比打进了难。我只需要再高一点就行了，对吧？对的。走，哎呀，差一点。哎，好了，我找到感觉了，我告诉你们，不要停，赶紧停，不要停，对，别说话，不要停。好安静啊。你的这个战术加点太过分了，这个人此时一生胜过千言万语。有了，两个，我进了两个了，进了两个了，对，我进了两个了。小哪吒加油。我站远一点，不要误伤。其实像那个链球是不是有点像啊？那链球是双手得整个人转起来的那种。你不要老给他出题了，再给我些灵感。铅球，腰杆。哇哦！哎呀，差一点。我得了两分。我们来吧，我们组就剩一个人了，压轴出场了。吴老师，你看我可不可以？可以可以，快，绝对可以。吴老师不敢说话了。有了，哎呀，差一点。就是坐在那看吧，很容易。嗯呢。这是拿到手里就不行了。现在知道我有多厉害了吧？贵在有你。要不是因为干扰。来一个，哎，并没有。好的，来一个吧。哎，有了，哎呀，没有吗？没有吗？高一点点呀，再来一个，好运。你看吧。说呀，啊啥？再来一个呀！你们一起说，再来一个啊！准备啊，一二三。太好了，吴老师几个？三个。三个，你呢？四个。你呢？三个。七个。你我呢？两个。你一个。我们刚好十个。我们十一个。我们十一个。那怎样？都是换一个大王，也是一个。对呀。那就选吧，小朋友。来，你们有的快选去吧，快去。选你们最喜欢的。选你们最喜欢的。对，选你们最喜欢的。来，
去吧去吧。哎呦，你看我们这个小绅士多棒，让女孩先选。好，我们再选一个，选一个，选一个大龙。大龙啊，大龙。对，好，对，好。我们选一个最大的，举起来。哇，举起来，好开心，举起来，哎，对，好。所以这传统项目多有意思，是吧？其实如果有一个简易的装置，不像这个杆这么高，我们在家里其实做一个这样的道具也很简单。嗯，如果在呼啦圈院里或者哎，对吧？对，给举着一下，然后几个小朋友就可以来扔着玩嘛。哪有呼啦圈啊？谁举着？谁举着？如果你扔，谁举着？不是，戴上各种防护面具，然后这样举着。我们现在这个高杆绣球还有一种叫做背篓绣球。哦，这个在我们的背上背个背篓，另外一个人也是要投准的嘛。对，那其实那背篓的人是不是要戴头盔？它是可以移动的，就是背的人和接的人是配合的。对，哦，这个好玩，这好像我们再加赛一轮吧。那这个有点像打移动吧？没玩够，有点没有玩够。登山过来。